在森林这款游戏中，好东西往往都在矿洞之中。想要生存下去，下矿洞是不可避免的。但是机遇往往伴随着风险，矿洞的怪物比起地面的也更加凶猛。今天我是准备下矿洞来的。我这是来到了左下角，那边好像有东西，我准备游过去看一下。走吧。OK， 不知道游了多久，总算到这个岛上了。看看这里有什么东西吧。这是个沉船吗？难道说这下面果然有个沉船？下去看一下。OK， 到了。不过看起来这怎么没东西啊？好像啥也没有啊。啥也没有，这搞这个东西干嘛？啥意思？这我刚上岸就有野人来迎接我，这么热情的吗？那我也用火焰般的热情回应一下你们吧，不用客气。哟，在地图的这个地方有一个矿洞，咱们就从这下去吧。OK， 存档一下，走吧，下去。安全落地。不对，这是有野人。哇！化身斧头帮乱砍。我去，我刚下来。不是你小子，是不是装死？要你装？我刚下来，这么迎接我了吗？打掉我一层骨甲。哇，我有备用骨甲。哟，这是谁呀？这机长吗？这机长怎么搁这睡觉？这些人身上还有怀表，怀表的话可以做炸弹。化胶，这也拿不下，这是什么？哇，这是 Timmy 的玩具，啥意思？拆开。野人，哇，太黑了。秒掉一只，还有吗？这还有一只。没打死。OK， 现在死了。走吧，现在往下走。往下之后还再往下吗？哟，这啥？压缩气管，还有一个潜水器、呼吸器，在水下塞更。哎呀，哦，水下另有空间是吧？我去，这啥呀？啊，解除了。小婴儿吗？这什么奇形怪状都有。又得潜水。接着往下走吧。解除装备。这什么地方？放上石头。哟，这门打开了。再放一个。走吧，进去看看。
这什么地方？这在外啥呀？这啥玩意？一个女巫吗？这啥？老式火枪弹药。这里面还有火枪。火枪哪里搞啊？我不知道火枪哪里搞。这啥？一本书。这还有生锈符，啥意思？这生锈符，不足我这个现代符。这啥？这什么怪物？我去，从来没见过。我还以为就只有野人呢。这里又有个水潭，往下走吧。OK， 上来了，兄弟们，来瓶酒，只能往上爬了。走吧。怎么又要下水啊？哇，总算出来，这里这么多鸭子，这怎么跑这么远的地方来的？到家里天又亮了。我去，我走过去也能触发陷阱了吗 ？OK， 重新放好。我想我去之前那个沉船看一下，因为现在我已经有潜水器了。OK， 到目的地，沉船。先把潜水器带上，纵身一跃。现在有这个灯光，看得也比较清楚。诶，这个破洞可以下去。哦，又是一个矿洞，还是个海底矿洞。先烤个火，好像没野人。这什么？弩，我去，一把弩。我去，居然有这种好东西！弩是发射的弩箭，只有一发吗？啊，只有一发吗？我去！仙人的宝藏，还有一张图纸，这是什么？可以做弩箭吗？没有弩箭啊！弩箭怎么做？我得去查查资料了。咦，这有一些弩箭。这给的太少了吧？还不能自己做。好吧，好像没有了。回去吧。回到岸上，又有野人来迎接我。直接一刀，还想站起来？还站不站？你在哭吗？你看你部落成员都跑远了。来喝个弹弓。还想站起来？还哭？你还哭？爆头还不死？再来一下，再来。OK， 被我几发弹弓给射死了，笑死我了。背着他去找他主人。哦，他主人想回来救他了。小伙立正了。
我去，这么多野人！我操，怎么还有蓝色野人？这种蓝色的野人这么肉吗？有点费劲了。接下来我打算去拿一把武士刀，因为很明显能感觉到野人正在变强，数量也越来越多，快有点顶不住了，所以我急需一把新的武器。看攻略差不多就在这附近，在赶路的过程中又遇到了野人，这次看起来像是白色的野人。我去你的！你还吃上了？我去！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复活了，不出意外就是这个矿洞了。我去，这个矿洞有点深啊！咦，这个矿洞我来过吗？好奇怪，应该没来过吧？那什么？哦，提米的玩具，还有这个是提米的画，应该是没来过的这个矿洞。哇，那什么？这不是那个之前那个图片上看到的多手怪吗？先用弓箭把它引过来，然后再用燃烧箭烧它。咦，他上不来。正好他上不来，那就可以一直用弓箭消耗它了。他着火了，你们看。嘿嘿，上不来你叫吧，再来给你一箭。还不死。再来一箭。我去，我去。不要死了！我去，这突然间发慌，好像。我去，射中这，哎，还可以扒皮。怪异盔甲就是这游戏的第3种盔甲，也是防御最高的盔甲，但也只能从这种怪物身上拔下来。解决完剩下的几个白色野人，就能开始搜刮了。找一下有没有战利品。又可以做炸弹了，5个炸弹了已经。这啥呀？打怎么还掉血？好奇怪。哦，这可以往下。先上面先逛一逛吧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哇，我去，一堆钱。谁这么富有？还有吃的。我去，这么多腕表。但是我已经没有电路板能做炸弹了。发了。咦，这是武士刀。我去，这个强啊！无敌武士刀，兄弟们，这种东西都有。接着走着走着，不知道跑哪来了。这什么？
十字架，这里面还有路，又一个木板。有怪。这是关着什么东西吗？我操，这个声音。不管了，直接干了。确实，有小怪也有大怪。低头换燃烧剑。点火。快跑！求文跑这么远，我去！我去，快跑！一刀，他一个普攻直接掉一个护甲。再给他来一剑，注意躲避。发现没追来，我上去就是一剑，白色野人直接乱刀砍死。尝尝我的新刀吧！呜、那个精英怪好像卡住了。点火。OK， 就剩一个小野人，就剩一个小野人，我怕你。我去，这个大怪这么强啊！这肯定是个精英怪吧？把它皮扒下来，怪异盔甲，强化护甲，我去，牛批呀、兄弟！现在遇到野人就直接用武士刀乱砍，不需要用弓箭跟他拉扯了。直接追着砍，武士刀太强了。有张照片，咦，怎么拿不起来？咦，这张照片怎么拿不起来啊？太奇怪了，卡 bug 的嘛？这里还能往下，接着往下，无所畏惧，兄弟们。下来这里发现需要侧着身过去。过来发现有3、4只野人，直接上去砍。还有小怪，该死的怪物！哇，这啥？又一张图片。还有野人。这个洞穴的野人有点多啊，只不过拥有了武士刀的我已经无所畏惧的了。我操！一刀给他霹雳阵了。追着砍。咦，这里可以用炸药炸开吗？炸药，我看一下炸药。炸弹。小心手雷！嘣，炸开了，炸开了。还能往下，那先探索这边吧。这什么情况？这有一把电锯，用它去僵尸的，不是
狙野人会不会效果更好？然后就没其他东西了，接着往下吧。接着往下，感觉这个坑很深啊，很深很深。野人，好像只有这一只野人。那我直接用武士刀下去砍他。直接两只一起砍。我去，别打了，我回一下体力。我回一下体力啊，等会儿。我都说我回体力了，我去，我都说我回体力了，你们着急什么？啥呀？这是什么？电锯的图纸吗？为什么感觉这些野人变肉了很多啊？有没有？感觉变得很肉很肉。我去，这么深的坑！这下去，这过不去吧？这能过去吗？咦，这有绳索。从这下去吧。这什么？电路板。新的衣服，衣服拿不下了，那随便换一件吧。这水下好像不能走吧？这水下能走吗？好吧，这水下不能走，往上。下面啥也没有啊！我去，我这下来干嘛？有个野人，他那个野人干嘛呢？算了，不管他，上去吧。我去，我这怎么上去 ？OK， 跳 ，OK， 跳上来了。跳好看的能跳上去吗？好像可以。这我都不用爬，直接跳上来了。我去，这个矿洞是真大呀！哇，这是哪？好多木棍。我去，我来到了这个深坑这里。我去，我这下不去也上不去。哎呀，兄弟们，我得原路走回去。走吧，原路回去。这里啥也没有。这张照片，一棵大树，啥意思？咦，这边有路可以走啊。这难道说是通往下面的路吗？我去，吓我一跳！
我去，这能被打掉一层护甲。哎，这可以保存啊，保存一下。然后就没别的东西了。哎，这可以上去。下水。这应该是回家的路吧？直接出来的嘛？这是另外一个入口吧？我去，这是哪呀？我靠，怎么给我干这来了？这边落到雪山了。这洞口有点远啊。不管了，先回家吧。我回到了这个飞机尾这里。咦，这空姐的衣服还刷新了，这你扯不扯？这吃的也刷新了，哇，这也太扯了吧！我以为是不会刷新的。哇，时隔多日，终于是回到家里了。